勞力士的經典潛水表維修分享：送修症狀，間歇偷停，有動力都會無故停走，帶住行街中途停擺，搖兩下又重新行，擺幅偏低，走時忽快忽慢，夜間轉日間時容易表停，多年未保養，引致擒蹤系統、二輪軸心、自動離合輪潤滑油流失乾涸，金屬摩擦產生金屑，同舊油混成厚油垢，大幅增加傳動阻力，動力傳輸中斷，引致偷停。3135機芯二輪軸承負荷大，缺油磨損低擺，偷停常見問題發生。維修總結與後續保養提示：本次偷停原因，長期唔抹油油，油泥造成傳動阻力加撞擊，引致油絲變形，自動上鏈打滑，多重故障疊加，並非單一零件損壞，修復效果低擺幅，間歇偷停，動力不足問題完全根治，走時儲能恢復出廠狀態。師傅建議4到5年做一次完整拆解抹油，唔好等出現偷停先維修，長期拖延會加劇軸心磨損，後續要換零件，維修成本大增。